8月20号，我们就突破了1000万。在这里，首先要感谢全国所有爱好猫缆的朋友给我们的支持，尤其我记得在500万的时候，我就承诺1000万我们一定会办一个活动，而且我们会在这里扩大的庆祝。今天我们再做一个承诺，2000万的时候我们办一个更大的活动，你们说好不好？好。你是我心中永远 Super Number One。是我的宝贝，对不对？坚决踏实到永远，到以后面的圈圈，是不完整的一天。你的名撕裂着我的心，看你遗落的背影。想让那约定毁灭着我许下的曾经和曾经，你闪烁的眼睛，我大方的深情，化作赤诚。想了我，有了眼有记得正是时候，一个夜晚坚持不睡的等候，一起泡温泉奢侈的享受，有一次日记里愚蠢的困惑，因为你的微笑幻化成风，你大大的勇敢保护着我，我小小的关怀喋喋不休，感谢我们一起走了又再一次回到亮亮深秋，给你我的手，像温柔野兽，我们一直就这样向前走，我们小手拉大手，一起郊游，今天别想太多，你是我的梦，像北方的风，吹着那我专辑要做恶女啊。哦，恶女是因为我的安心雅3个字颠倒过来，像新雅颠倒过来就是恶，然后安都把宝盖拿掉就是女，就恶女，所以就把。